音乐会。这不是小乌云吗？它看起来很开心。啊，小绿看上去好像不太舒服。咦，他们要去哪儿？音乐会准备的差不多了。小绿，你来啦！音乐会快开始啦，就等你吹喇叭喽。皮皮他们已经准备好了。原来小绿今天要当喇叭手呀，可是他看起来还是不舒服。小绿，你没事吧？小绿，你去休息吧。小绿希望小乌云能替他吹喇叭。看起来小乌云对吹喇叭很有信心。好好休息，小乌云，谢谢你来吹喇叭哦。哇，来了不少观众呢。小金的音乐会肯定很棒。谢谢大家来到我的音乐会。下面由我给大家演唱歌曲。小雨沙沙下不停，滴滴答答在唱歌，滴滴歌儿多动听，一周演奏多欢乐。小雨叮咚弹着琴，噜噜啦啦我来和，这是幸福的声音。走啊，音乐会还没完呢。大家是怎么了？咦，怎么臭臭的？小乌云，你有多久没刷牙了？哎，我先带你去刷牙吧。看起来今天的音乐会失败了。来了来了，小乌云，给牙膏和牙刷，我去帮你接水，刷完牙你的嘴巴就香香的啦。哎，牙刷不是梳子啦。别玩了，刷牙吧。哎，牙刷不是这么用的啦。小乌云并不知道什么是刷牙。哎，有办法啦。小乌云，我来教你刷牙吧。小小嘴张大大，我们来把牙齿刷，左刷刷右刷刷，刷出泡沫一嘴巴。小乌云来刷牙，牙齿白白好娃娃。上刷刷下刷刷，一起刷刷笑哈哈。再漱漱口，把泡沫冲掉就好了。小青小青，刚才的刷牙歌好有趣啊。好听。咦，真的吗？谢谢。音乐会可以继续吗？我们还想听你唱歌呢。
可是我没有伴奏。刷牙工具组成的乐器，好主意。那我们来开个刷牙音乐会吧。好耶！哇哇！叮叮咚叮咚，叮叮咚叮咚，小牙刷敲敲牙背发出声音，刷刷刷刷刷，刷刷刷刷刷，小牙刷刷着牙齿在歌唱。小牙牙，我们来刷一刷，变得牙干干净净又香香。咕噜噜，漱漱口，咕噜噜，这样的演奏多奇妙。这可真是一场好玩的音乐会。刷牙歌。白白牙齿很重要，必须保护好。饼干、奶酪和蛋糕，甜食都要吃得少。白白牙齿很重要，必须保护好。小小牙刷少不了，上下前后都刷到。刷刷牙齿啦啦啦，哦呦，来给牙齿洗个澡。上上下下刷一刷，嘿呀嘿呀，牙齿健康就能吃得更香。